他是吴起，一个让后世精英既惊叹又胆寒的跨界奇才。兵家尊他为亚圣，法家视他为先驱。他一生历经76次大战，64胜，12平，未尝一败。他走到哪里，哪里的军队就能脱胎换骨，哪个国家就能迅速崛起称霸。他甚至能在阴晋以5万卫五族正面击溃50万秦军，打出冷兵器时代最疯狂的以少胜多。但吊诡的是，这样一位战神在司马迁笔下却被刻下了一个为了功名不择手段的暗黑烙印。他散尽家财，杀妻求将，不奔母丧，最后在楚国变法失败，被乱箭射死在楚悼王的遗体上。可他在咽气的那一刻却用自己做饵，拉上了70多家旧贵族同归于尽。到底是什么样的执念，才能把一个普通人逼成一台毫无感情的战争与变法机器？要解开这个谜，必须把镜头从他封神的高光时刻移开，拉回他命运的起点。那个起点在战国初期的魏国，吴起不是穷小子，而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富二代，家里有千金财富，但他心里烧着一团对权力的火。为了谋官，他带着大把金钱四处奔走，试图叩开上流社会的大门，可钱像流水一样花光，连最低微的官职都没有换来。曾经富甲一方的吴家被他生生败光，他从阔少爷沦为破产流民，乡邻们不再掩饰眼中的鄙夷，肆无忌惮地嘲笑这个好高骛远，最终倾家荡产的败家子。在那个熟人社会的乡土结构里，这种嘲讽足以把一个人的脊梁彻底压断。但吴起的血管里流淌的不是认命的血液，面对讥讽，他没有低头反思，而是选择了最暴烈也最决绝的反击。他手持利刃，将30多个嘲笑他的乡邻尽数诛杀。这一惊世骇俗的举动，彻底斩断了他在这片故土上的所有退路。他成了被通缉的亡命之徒。冷风肃杀的清晨，年轻的吴起站在魏国都城高大的东郭门外，城墙上的夯土仿佛都在无声驱赶这个无家可归的浪子。前来送别的只有那位满脸沧桑、泪眼婆娑的年迈母亲。在母亲悲痛的目光中，吴起做出了一个让后人感到战栗的极端举动。他没有下跪痛哭，也没有说宽慰老人的软话，他猛地举起手臂，狠狠地用牙齿咬了下去，鲜血瞬间涌出，染红了衣袖，也染红了冰冷的黄土地。他举着流血的手臂，对着母亲，也对着这座抛弃他的都城，发下了一个冰冷的毒誓：岂不为卿相，不复入魏。如果他不能当上卿相，这辈子再也不踏入魏国半步。这短短10个字，在历史的长河中回荡，透着一股足以把灵魂冻结的狠辣。这不是游子离别，而是一份把自己献祭给权力和欲望的死契。当吴起转过身，背对着母亲的呼唤大步走向远方时，那个渴望得到乡里认可的魏国青年就已经在鲜血中彻底死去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为达目的可以斩断一切情感羁绊的冷酷生存者。带着手臂上的血痕和心中不灭的业火，吴起向东走去，最终停在了当时天下学术的最高殿堂门前。他叩开了儒家学派的大门，投奔到曾参门下。这里是鲁国，是天下读书人魂牵梦绕的文化圣地。儒家在那个百家争鸣的战国初期，更像一所培养帝国高级官僚的政治学院。只要你学业有成，拿到儒家这块金字招牌，就能顺理成章进入诸侯视线，获得通往卿相之位的入场券。对于散尽家财、背负人命官司的吴起而言，这是他实现阶层跃迁的唯一救命稻草。他换上了宽大肃静的儒服，收起了身上那股杀气，把自己伪装成一个温良恭俭让的模范书生，一个双手沾满鲜血的亡命之徒。每天清晨在钟声中正襟危坐，跟着师兄弟摇头晃脑诵读仁义道德。
这是一种何等荒诞却又无比真实的职场伪装。吴起聪明绝顶，像海绵一样疯狂吸收儒家的治国之术。他太渴望成功了，这种渴望化作了惊人的自律，让他很快成为曾参门下最耀眼的明星学员。如果按这个剧本发展下去，他很可能成为一位风度翩翩的儒家名臣，用仁义教化去辅佐明君，留下一个温文尔雅的背影。但命运显然不打算给他安排这样一条平庸的坦途。在吴起内心深处，那套名为求生与野心的绝对理性算法从未停止运转。儒家讲究克己复礼，把道德修养放在建功立业之上，但吴起的骨子里，道德从来只是获取权力的工具，不是约束自己的枷锁。这种底层逻辑的不可调和，像一颗埋在血府深处的定时炸弹，只等待一个契机就会把它炸得粉碎。这个契机以一种最悲情的方式降临了。几年后，一位风尘仆仆的信使带来了魏国的一封家书。吴起的母亲，那个曾经在东郭门外流着眼泪送别他的老人，在日夜期盼与孤独中永远闭上了双眼。当这封家书送到吴起手上时，整个学馆的空气都凝固了。所有人都知道，曾参一门把孝道看得比天还重。父母之丧是天底下最大的事，哪怕你身居高位，也必须放下一切，披麻戴孝，回乡守丧3年。这是生而为人不可逾越的底线。所有同门都在默默看着吴起，等待他痛哭流涕收拾行囊回乡奔丧。但接下来的一幕，让在场的读书人都感到了一种毛骨悚然的战栗。吴起拿着那封薄薄的家书，脸上的肌肉微微抽搐，他脑海里瞬间闪过东郭门外的那滩鲜血，闪过咬破手臂时传来的剧痛。那句如寒冰般的毒誓在耳边轰然炸响，岂不为倾向，不复入味。此时他虽然儒家学有所成，但依然只是一个连一官半职都没有的穷书生。如果回乡，就违背了当年立下的死誓。更现实的是，他不仅是破产流民，还是魏国官方悬赏通缉的杀人犯。一旦踏入魏国领土，等待他的可能是冰冷的囚车和身首异处。在悲痛与理智的剧烈拉扯中，吴起的大脑再次进入了那种冷酷到毫无温度的计算状态。如果回去，事业全毁，性命堪忧，母亲的死将变得毫无价值；如果不回去，背上不孝的千古骂名，但至少能留住在这乱世中继续往上爬的一线生机。在绝对的功利主义面前，世俗的道德底线被无情碾碎。后世的民间相传，他仰天大号3声，那3声凄厉的痛哭是对母亲最后的祭奠，也是对过去那个自己彻底的诀别。哭完之后，他擦干眼泪，拿起案几上的竹简，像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一样，继续低头诵读。这种不可思议的冷静，这种把个人情感完全剥离出身体的恐怖控制力，彻底击碎了儒家学派那套温情脉脉的道德滤镜。消息传到曾参耳朵里，这位视孝道为生命的儒学宗师感到前所未有的愤怒与寒心。一个连生养自己的亲生母亲死后都不愿回去看一眼的人，心里怎么可能装得下对天下苍生的仁慈？怎么可能懂得对君王社稷的忠诚？这简直是一头披着儒家外衣的野兽。曾参直接下达了最严厉的驱逐令，与之绝。这3个字意味着儒家学派与吴起彻底划清了界限。这是吴起人生中遭遇的第2次毁灭性打击，也是一次惨烈的社会性死亡。他被整个主流文化圈彻底封杀，辛辛苦苦积累的文职资本一夜之间全部清零。吴起脱下了那身象征着仁义道德的宽大儒服，换上了一身粗布短衣，再次成为一个无家可归且背负不孝骂名的流浪者。但他那双如狼一般坚定的眼睛里看不到任何懊悔与颓废。
既然道德和文章无法撬开权力的堡垒，既然儒家那套温良恭俭让的规则不接纳自己，那就去寻找一套只看重输赢、不问是非的残酷法则。在这个烽火连天的战国乱世，最不缺的就是杀戮，最稀缺的就是能在杀戮中带来胜利的屠夫。吴起把深邃的目光投向那些正在厉兵秣马的军营，他那满腔的野心和无处安放的才华，终于找到了一条与之完美契合的黑暗赛道。当吴起背着装满竹简的行囊跨入鲁国军营时，他已经彻底摒弃了儒家那套修齐治平的温和幻梦。这里没有仁义礼智信的冗长辩论，只有弱肉强食的冰冷法则。它像一块干瘪的海绵被扔进血与铁的海洋，疯狂汲取着兵家的韬略与杀机。事实证明，这个在道德赛道上一败涂地的企图，在战争的沙盘上却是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旷世天才。阵型变换，后勤计算，对敌人心理的极限拿捏，仿佛天然刻在他的基因里。他缺少的只是一个能让他尽情施展才华的修罗场，而历史很快就以一种极其惨烈的方式把这个舞台推到了他的面前。那是战国初期的凛冬，东方霸主齐国庞大的战争机器突然发出震耳欲聋的轰鸣，齐国大军如同黑色海啸越过边境，以摧枯拉朽之势直扑鲁国的心脏。对于积贫积弱、常年只知道搞文化建设的鲁国来说，这无疑是一场灭顶之灾。鲁国朝堂上乱成一锅粥，平日里高谈阔论的卿大夫们，此刻一个个面如土色，浑身发抖。他们翻遍武将名册，却悲哀地发现，面对齐国那如狼似虎的百战之师，鲁国竟然找不出一名能够领兵拒敌的统帅。就在鲁国君臣陷入极度绝望，甚至准备投降求和的关键时刻，那个一直默默无闻，还背负着不孝骂名的吴起，像一把出鞘的利刃，突兀地站在了朝堂中央。他没有丝毫慌乱，眼神中反而透着一种压抑了许久的狂热。他主动请缨，立下军令状，用极度精确的数据和推演，向鲁穆公展示了一套能够以弱胜强的完美作战方案。鲁穆公看着眼前这个浑身散发着自信与杀气的年轻人，仿佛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当即决定破格提拔吴起，将鲁国全部的身家性命托付给他。但就在命将受阅的仪式即将举行前夕，一场突如其来的政治背景审查像一盆刺骨的冰水，兜头浇灭了吴起所有的希望。鲁国朝堂上善于嫉妒的保守贵族们提出了一个让鲁穆公瞬间倒吸一口凉气的致命问题：吴起的结发妻子是一个地地道道的齐国人。在古代战争法则里，主帅的家庭背景是最高的政治机密，也是君王最敏感的神经。让一个娶了敌国女人的将领去统帅全国兵马抵抗他的娘家人，这无异于一场疯狂的自杀式赌博。如果吴起在战场上与齐国暗通款曲，鲁国岂不是要瞬间亡国灭种？鲁穆公犹豫了，他眼中的信任迅速退潮，取而代之的是深深的防备与猜忌。对于吴起而言，这简直是一场比母亲去世还要让人崩溃的绝境。请把自己带入到吴起当时的心理世界中，感受那种足以让人发疯的窒息感。为了这一个出人头地的机会，他已经付出了常人无法想象的惨痛代价。他花光了所有家产，背上了杀人罪名，发下了不再回乡的毒誓，甚至被儒家学术圈永远封杀。他把自己逼成了一个没有任何退路的孤魂野鬼，人生只剩下最后这一张可以翻盘的底牌。而现在，就因为妻子是齐国人这个不可更改的客观事实，这张底牌就要被硬生生撕碎。那种因为出身和裙带关系而被一票否决的深深无力感，像一把无形的铁钳死死卡住了吴起的咽喉。如果放弃这次机会，他将永远是一个被人鄙视的流浪汉。
当年咬破手臂立下的誓言就会变成全天下最大的笑话。在那个寂静无声的深夜，吴起独自坐在昏暗的房间里，看着摇曳的烛火，他的大脑再次启动了那套令人毛骨悚然的绝对理性算法。这是一道残酷的单选题，一端是他在这个世界上最后一丝情感羁绊，那个与他朝夕相处的无辜妻子；另一端则是他毕生追求的倾向之位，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存在的唯一价值。在世俗的道德观里，亲情与爱情是无价的，但在吴起那套极端功利主义的价值体系里，只要能实现阶层跃迁，任何东西都可以被明码标价并随时交易。既然齐国妻子的身份是阻挡他拿到疆印的唯一变量，那么最直接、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彻底抹除这个变量。这一夜，吴起做出了中国历史上最受争议，也最让人不寒而栗的断尾求生之举。史书上用极其简短的4个字记录了这个夜晚发生的事情：杀妻求将。我们无需去详述那个过程，也不必脑补那些绝望的哀求与幽怨，只需要穿透那层历史的迷雾，去直视吴起在做出这个决定时那种剥离了所有人性的绝对冷酷。他不是在一时冲动下痛下杀手，而是在亲手斩断自己在这个世界上最后的软肋。他把自己变成了一座封闭的孤岛，一个没有任何弱点，再也感受不到任何温度的钢铁怪物。当第二天清晨的曙光照亮鲁国都城的时候，吴起带着一份令人灵魂震颤却又无法拒绝的投名状再次站在了鲁穆公面前。他用这种最极端、最毫无保留的方式向鲁国最高统治者证明了自己与齐国势不两立的绝对忠诚。鲁穆公看着眼前这个面无表情的男人，感到了前所未有的震撼与恐惧。这哪里还是一个普通的臣子，这分明是一个为了胜利可以毁灭一切的疯子。但面对城外步步紧逼的齐国大军，面对即将亡国的巨大危机，鲁穆公别无选择。在这个弱肉强食的战国时代，有时候君王需要的正是一个比敌人还要疯狂的魔鬼来充当护门犬。鲁穆公颤抖着双手，将象征征伐之权的斧钺授予吴起，将调兵用的左半虎符交到了他的手中。这枚兵符体积很小，但在吴起手里却仿佛重于千斤，因为这上面不仅承载着鲁国存亡的命运，更浸透了他倾家荡产的绝望、不奔母丧的骂名以及结发妻子的无辜冤魂。他付出了粉碎自己全部人性的巨大代价，终于砸开了这扇通往权力殿堂的大门。吴起紧紧攥着那半枚青铜虎符，感受着金属传来的刺骨寒意，嘴角终于勾起了一抹极其复杂的冷笑。他转身走向点将台，走向那群早已被吓破胆的鲁国士兵。他知道自己已经是一个剥离了所有温情的怪物了，而作为一个怪物，他现在唯一能做也必须做的事情，就是在接下来的厮杀中，用一场绝对的胜利来证明这一切的价值。随着沉闷的战鼓声在鲁国上空轰然回荡，在这片战火纷飞的修罗场上，吴起终于向全天下展示了他那恐怖的军事驾驭能力。鲁国的军队原本是一群常年疏于训练、毫无斗志的弱兵，但在吴起的绝对军法和精准指挥下，这支疲软的部队竟然爆发出了一种令人胆寒的战斗力。他没有采用传统的阵地战，而是充分利用了地形和兵家韬略，对轻敌冒进的齐国大军进行了一次教科书级别的切割与包围。强大的齐军在吴起的战术绞肉机面前，瞬间失去了原本的骄傲与阵型。曾经不可一世的东方霸主在这场不对称的较量中遭遇了惨痛的败北，溃不成军。吴起用最无可辩驳的胜利保全了鲁国的宗庙社稷，也一战打响了自己兵家战神的名号。当吴起站在指挥战车上，率领得胜之师缓缓走入鲁国都城的城门时，道路两旁的百姓虽然在欢呼，但吴起的眼中
却只看到了那座象征着最高权力的鲁国朝堂。在他那套冰冷的价值算法里，这场挽救国家的胜利，就是他兑现当年誓言的最硬核筹码。他付出了破产，背负不孝骂名，甚至亲手牺牲结发妻子的巨大代价。如今终于到了这场疯狂投资该连本带利收回回报的时候了。他满心以为鲁穆公会捧着倾向的印绶，在朝堂上对他感恩戴德，将他迎入鲁国最核心的统治阶层。他以为凭借着不世之军功，就能彻底砸碎那道横亘在平民与贵族之间的阶层壁垒，但他还是太年轻，也太低估了传统政治体制中那深不见底的幽暗与排外。在鲁国那些世代簪缨的贵族眼中，吴起的这场大胜不仅没有给他们带来安全感，反而引发了一种更深层的恐慌。鲁国是一个把周公礼乐制度刻在骨子里的国家，这里的政治逻辑讲究的是血统、门第和温良恭俭让，而吴起这个为了上位可以杀妻的异乡人，简直就是一头闯入羊群的恶狼。贵族们虽然害怕齐国的刀剑，但他们更害怕吴起这种毫无道德底线，为了权力可以撕毁一切规则的野心家。如果让这样一个为了功名不择手段的人掌握了鲁国的军政大权，那些只会轻谈和享受特权的老牌贵族，随时都有可能被吴起无情地清洗掉。这就好比一家传统守旧的家族企业突然空降了一个作风狠辣、狼性十足的职业经理人。他虽然帮公司签下了一个大单，但董事会的元老们最先想到的不是给他分红，而是担心他会夺走公司的控制权。于是，一场针对吴起的政治绞杀在鲁国朝堂的阴暗角落里悄然拉开了帷幕。那些平日里手无缚鸡之力的文臣贵族对付起战功赫赫的武将，却有着一套杀人不见血的熟练刀法。他们开始在鲁穆公耳边日夜不停地吹起恶毒的政治阴风。司马迁在《史记》中记录了这套足以把任何功臣逼上绝路的完美谗言逻辑。他们对鲁穆公说，鲁国本来就是一个积贫积弱的小国，现在突然有了战胜强齐的威名，这绝对不是什么好事，反而会引起天下所有诸侯的警觉和忌惮。一旦诸侯们认为鲁国有了称霸的野心，他们就会联合起来图谋我们，鲁国马上就会成为众矢之的。更何况，鲁国和魏国是同宗同源的兄弟之邦，吴起在魏国犯了杀人重罪，发誓不再回乡。如果国君您重用他，就等于是为了一个外人而公开抛弃了与魏国的兄弟情谊。不仅如此，这个吴起是个连亲生母亲死都不回去奔丧，连结发妻子都能毫不犹豫杀掉的残忍之徒。这样一个心中没有任何恩义和底线的人，今天可以为了您杀妻子，明天一旦遇到更大的诱惑，难道就不会为了别人而杀国君吗？这番话句句见血，字字诛心。他们没有否定吴起的军功，而是用一种更高维度的政治利弊把吴起的军功硬生生转化成了鲁国的政治负资产。他们把吴起塑造成了一个随时会引爆地缘政治危机，随时会反噬主人的危险爆炸物。鲁穆公本来就是一个平庸且多疑的君主，当年因为吴起妻子是齐国人，就差点不敢用他。如今危机解除，在贵族们这套天衣无缝的政治洗脑下，他内心的防备再次占据了上风。飞鸟尽，良弓藏；狡兔死，走狗烹。这条千古不变的职场铁律又一次冷酷地应验了。鲁穆公迅速收回了吴起的左半虎符，用一种十分客套却又不容拒绝的姿态，将这位刚刚拯救了国家的功臣辞退了。没有加官进爵，没有卿相之位，甚至连一句多余的挽留都没有。当那枚还没被捂热的虎符被内侍收走的那一刻，吴起呆呆地站在原地，感觉整个世界都陷入了一种荒诞的冰冷之中。他迎来了人生中第3次重大的社会性死亡。第一次在魏国，他败光了家产，失去了乡土的接纳；第二次在儒门，
他违背了孝道，被主流文化圈永远封杀。而这一次在鲁国，他付出了人性的全部代价，打赢了不可能赢的战争，却依然被无情地扫地出门。他痛苦地领悟到了一个鲜血淋漓的现实法则：在一个阶层严重固化、讲究血统和繁文思节的老旧诸侯国里，底层人的才华、拼命乃至牺牲，在那些高高在上的特权阶层眼里，不过是用完即弃的廉价工具。你的业绩再好，能力再强，也永远无法击穿那种根深蒂固的政治偏见和门第高墙。在传统的体制内，他这头孤狼不仅分不到肉，反而会被那些吃素的绵羊联合起来用规则绞死。吴起走出鲁国那座让他感到无比窒息的都城，回头望了一眼那座他曾经拼死保卫的朝堂，他没有像当年在魏国那样愤怒地杀人泄愤，因为他已经明白，杀几个小人改变不了这个腐朽的体制。他的眼神变得更加深邃，也更加冷酷，那是一种看透了权力游戏底层逻辑后的彻底觉醒。既然这种老牌诸侯国容不下他这头狼，那他就去寻找一片真正渴望狼性、真正需要战争机器的旷野。他把目光投向了西方，投向了黄河的对岸。在那里，一个由3家分晋、刚刚诞生不久的新兴国家魏国，正在进行着一场翻天覆地的深刻变革。在这个充满活力与扩张欲望的新生政权里，君王们正在四处招揽那些能够帮他们开疆拓土的实干家。吴起擦去了兵器上的灰尘，再次整理好那个简单的行囊，带着满腔无法施展的抱负和那团越烧越旺的野心之火，向着西方那个正在强势崛起的新兴帝国迈出了无比坚定的脚步。当吴起那双沾满风尘的草鞋终于踏上魏国都城安邑的厚重土地时，这片由3家分晋刚刚裂变出来的新生领土正散发着一种让人血脉奔张的勃勃生机。与死气沉沉、讲究论资排辈的鲁国截然不同，魏国就像是一家刚刚完成重组、急需扩张版图的超级独角兽企业。这里的空气中没有那么多繁文缬的酸腐气，只有对人才和霸业赤裸裸的极度渴望。而掌舵这家企业的，正是战国初期第一位堪称伟大 CEO 的绝世明君魏文侯。魏文侯是一个极其罕见的实用主义大师，他不在乎你的出身是贵族还是平民，更不在乎你的道德履历上有没有污点，他只看重一点：你能不能为大魏帝国解决最棘手的生存与发展难题。当时魏国的地缘政治环境极其恶劣，身处四战之地，尤其是西边那个犹如虎狼一般的秦国，正时刻觊觎着魏国的肥沃疆土。魏文侯迫切需要一把最锋利的战刀，去替他死死钉在西边的黄河防线上，挡住秦国的东出之路。就在这个时候，背负着杀妻恶名，被鲁国扫地出门的吴起，像一个急需风险投资的落魄天才，敲开了魏国朝堂的大门。按照常规的录用流程，魏文侯自然要对这位充满争议的空降高管进行一次全方位的背景调查。他找来了魏国当时的国相，也是著名法家代表人物李纯，向他打听吴起的底细。李坦没有像鲁国贵族那样用道德的唾沫去淹死吴起，也没有刻意掩盖吴起在人品上的巨大瑕疵。在《史记》的竹简上，李同给出了中国历史上最精准也最冷酷的一份职场背调报告：起贪而好色，然用兵司马雍的不能过也。这短短的10几个字，像一把极度锋利的手术刀，把吴起的灵魂与才华完整地解剖在了魏文侯面前。李曾毫不避讳地指出了吴起贪婪好色、为了功名不择手段的恶劣人品，但他紧接着话锋一转，用一种绝对客观的战略眼光肯定了吴起的价值。只要把他放在战场上，即使是当年大名鼎鼎的兵家传奇司马睿的复活，也绝对无法超越吴起的统帅才华。
这无疑是一道极其考验统治者格局的单选题。你是要一个道德完美无瑕却在战场上打不赢胜仗的平庸圣人，还是要一个私德败坏却能帮你开疆拓土，让敌国闻风丧胆的兵家战神？魏文侯听完这份背调报告，没有丝毫犹豫，甚至连眉毛都没有皱一下。在魏文侯那套帝王心术的算盘里，道德洁癖是统治者最廉价也最致命的累赘。贪婪算什么？大魏帝国有的是金山银海可以赏赐给你。好色算什么？只要你能打胜仗，高官厚禄和荣华富贵随便你挑。只要你的欲望足够强烈，只要你的软肋清晰可见，你就是一把可以被君王完美掌控的绝世凶器。魏文侯极其果断地接纳了这个被天下道德君子唾弃的怪才。他不仅任命吴起为魏国的主将，而且直接把对抗秦国的最前线西河郡全权托付给了他。没有试用期，没有束手掣肘，魏文侯给予了吴起在这个时代最奢侈的特权，绝对的信任和无尽的资源支持。这是一场旷古绝今的完美契约，一个胸怀天下的政治伯乐和一个为了功名可以舍弃灵魂的兵家怪才，在战国初期的风云际会中完成了最深度的灵魂绑定。当魏文侯将那枚代表着西河守最高军政大权的印绶郑重地放在吴起的手中时，吴起那颗在魏国、在儒门、在鲁国被反复践踏、早已冰冷坚硬的心，第一次感受到了一种名为士为知己者死的强烈震撼。他终于遇到了一位能真正看懂他、敢于使用他，并且愿意为他扫除一切政治障碍的主君。他不再是那个需要靠杀妻来博取信任的卑微流民了。在这片广袤的三晋大地上，他终于找到了那个可以让他毫无保留地倾泻满腔才华的终极舞台。吴起紧紧握着那枚沉甸甸的官印，拜别了魏文侯，毫不犹豫地策马向着西方的黄河防线奔去。黄河奔腾的咆哮声已经在他的耳畔回响，对岸秦国那隐隐约约的战鼓声正在挑逗着他嗜血的神经。他知道自己必须用一场足以载入史册的军事奇迹来回报这份沉甸甸的知遇之恩，而要在这个绞肉机般的战国时代立于不败之地，仅仅依靠出色的战术指挥是远远不够的。他需要亲手打造一件属于自己的终极武器。当吴起将深邃的目光投向西河郡那片贫瘠而又充满杀机的黄土地时，他不仅是一位手握重兵的主将，更化身为了战国时代最顶尖的超级产品经理。他要在这片对抗秦国的最前线研发出一套足以颠覆整个冷兵器时代战争法则的终极武器。在那个诸侯争霸的初期，各国的军队编制其实还停留在一种非常原始的农兵合一状态。所谓的士兵，绝大多数都是平时在田里种地，战时被强行征召上阵的底层农民。他们手里拿着生锈的农具或简陋的青铜矛，没有经过系统的格斗训练，更没有高昂的战斗意志。打仗对这些农民来说只是一项被迫服从的沉重劳役，打赢了没有任何好处，打输了却要丢掉性命。这种缺乏利益驱动的临时武装，在吴起那套绝对理性的战争算法里，简直就是一堆毫无价值的炮灰。吴起深知，想要在瞬息万变的修罗场上立于不败之地，就必须彻底改变底层士兵的动力逻辑。他要在魏国的军事体制上动一场大手术，把那些被迫送死的农夫硬生生改造成渴望战争的职业杀手。于是，一支名震天下，让后世无数军事家顶礼膜拜的特种部队在吴起的手中诞生了。这支部队在历史上有一个令人闻风丧胆的名字——魏武卒。为了打造这支超级战队，吴起制定了堪称变态的选拔标准。根据荀子《易兵》中的记载，想要成为一名合格的魏武卒，必须通过一项常人根本无法完成的体能极限测试。选拔者需要穿上3重重甲，拉开12时的强弩，
背着50支弩箭，拿着长戈，腰悬利剑，还要携带整整3天的军粮，在半天的时间内顶着烈日全副武装地急行军100里。你可以想象这是何等恐怖的负重与体能消耗。这根本不是招募普通士兵，而是在大浪淘沙，筛选那些拥有最强悍体魄的终极人体兵器。然而，严苛的筛选仅仅是吴起整个产品设计的第一步。真正让魏武卒名震天下的是吴起为这些通过了考核的勇士们开出的那份让人无法拒绝的丰厚价码。在吴起的强烈建议下，魏国朝廷颁布了一项前所未有的军功激励机制，只要你能入选魏武卒，不仅你个人的所有赋税和赋役全部免除，就连你的整个家庭也会被立刻编入特权阶层。魏国会为你分配上好的房屋和肥沃的田地，让你彻底摆脱底层农民任人宰割的悲惨命运。这在阶层壁垒森严的战国时代，简直就是一次精准的降维打击。吴起用最硬核的物质奖励，直接打通了底层平民向上攀登的阶层通道，把保家卫国这种虚无缥缈的宏大叙事，极其精妙地转换成了每一个士兵为了自己家族跨越阶层而战的私人欲望。当利益被完全绑定，魏武卒就不再是为魏文侯打工的雇佣兵，而是为了守护自己田产和特权而拼命的合伙人。但是，仅仅依靠物质刺激还不足以打造出一支敢于向死而生的无敌铁军。作为深谙人性幽暗的顶级心理学大师，吴起非常清楚，金钱和土地只能买来士兵的力气，却买不来他们心甘情愿赴死的灵魂。要让这群骄兵悍将彻底死心塌地，统帅必须在精神层面上对他们进行一种近乎残酷的情感驯化。于是，这位曾经为了权力连妻子都可以杀掉的冷血权臣，在军营里却展现出了让人难以置信的另一副面孔。史记中记载了吴起在军营里的日常生活，那是一幅完全违背了封建等级制度的诡异画面。作为堂堂的西河郡守、3军主将，吴起坚决不穿华丽的丝绸，不吃精美的膳食。他穿着和最底层士兵一样粗糙的布衣，吃着一样难以下咽的粗粮。在行军途中，他拒绝乘坐舒适的战车，也不骑乘高头大马，而是背着自己的干粮和步兵们一起在尘土中跋涉。到了夜晚宿营时，他不允许亲兵为他铺设柔软的床垫，而是直接和士兵们一样躺在冰冷僵硬的黄土地上。这种与士卒同甘共苦的极致表演，在那些习惯了被贵族将领随意鞭打和践踏的底层士兵眼里，产生了核爆一般的心理冲击。他们何曾见过这样一位高高在上的统帅，竟然愿意为了他们放弃所有特权，俯下身子来做他们的兄弟？而将这种情感控制推向最巅峰的，是那个在历史上留下浓墨重彩，也让人后背发凉的著名典故吴起吮疽。有一次，军营里有一名普通的底层士兵，腿上长了一个严重的毒疮，里面化脓红肿，痛苦不堪。在那个缺医少药的军营里，一个小小的感染就足以夺走一条鲜活的生命。吴起在巡视营房时发现了这个痛苦呻吟的士兵，他接下来的举动让整个军营都陷入了深深的震撼。这位大权在握的统帅竟然毫不犹豫地双膝跪在这个卑微的士兵面前，毫不嫌弃那恶臭的脓血，直接俯下身去，用自己的嘴唇贴在那个溃烂的伤口上，一口一口地把里面的毒液吸吮出来。当吴起把吸出的脓血吐在地上，用袖子擦去嘴角的血迹时，那个受伤的士兵感动得痛哭流涕，恨不得当场把心掏出来献给将军。消息传回士兵的家乡，所有人都以为士兵的母亲会因为将军的仁慈而感恩戴德，但那位饱经沧桑的老母亲听闻这个消息后，却突然瘫倒在地，爆发出了一阵无比绝望的嚎啕大哭。旁人不解地问他，将军对你的儿子这么好，甚至亲自为他吸吮毒疮，
你为什么还要哭得如此伤心？那位看透了乱世残酷法则的母亲，一边流着眼泪，一边颤抖着说出了一段洞穿吴起灵魂深处黑暗逻辑的话。她哭着说，当年我的丈夫长了毒疮，吴将军也是这样亲自为他吸吮。我的丈夫为了报答将军的恩情，在战场上连命都不要了，奋勇向前，最终战死沙场。现在将军又来为我的儿子吸吮毒疮了，我知道我的儿子很快也要死在不知道哪个战场上了，我怎么能不哭呢？这位伟大的母亲用几句质朴的言语，无情地戳穿了吴起那温情脉脉的面纱。他比任何人都清楚，将军嘴里吸出的根本不是毒脓，而是在无形中签下的一份买命契约。在这个世界上，最昂贵的从来都不是金银财宝，而是那种让你倾尽所有也无法偿还的沉重恩情。吴起用一口肮脏的脓血买断了一个成年男子赴死的绝对决心。他用这种近乎恐怖的心理管理手段，在每一名魏武卒的心里种下了一颗名为誓死效忠的种子。物质上的重赏加上精神上的极限控制，两者完美结合，爆发出了无与伦比的战争催化反应。在吴起的精心打磨下，5万名原本只知道种地的魏国农民被彻底锻造成了一支没有任何个人情感，只会无情收割生命的战争机器。他们披挂着沉重的青铜铠甲，手持长戈，眼神中闪烁着对战功的极度狂热和对统帅的无限盲从。这支被武装到牙齿的魏武卒，就像是一头被困在笼子里的嗜血猛兽，正发出低沉而饥渴的咆哮。而吴起，这位缔造了这头猛兽的超级产品经理，正冷静地注视着西方那片被残阳染红的天空，因为他知道，这台战争机器的所有性能很快就将迎来一场最真实也最血腥的压力测试。在黄河的另一端，那个一直渴望着东出中原的庞然大物秦国，正在集结前所未有的恐怖兵力，像一场压顶的黑云，向着西河郡的边境缓缓压来。当秦国那压顶的黑云终于在公元前389年化作实质的战争风暴时，整个战国版图上的诸侯们都将紧张的目光投向了西河郡一个名叫阴晋的地方。秦国这一次是倾国而出，他们不仅是为了夺回被魏国占领的土地，更是为了洗刷多年来被压制的耻辱。史书上冷冰冰地记载着秦军的兵力50万。在那个生产力相对低下的冷兵器时代，50万大军是一个让人感到深深绝望的天文数字。他们就像是一座连绵不绝的黑色山脉，带着摧毁一切的轰鸣声，一步步向着魏国的西部边境碾压过来。50万人行军所扬起的尘土，足以遮蔽阴晋上空的太阳，让白昼瞬间陷入昏暗。而站在阴晋城头的吴起，手里捏着的底牌却少得可怜。他倾尽了整个西河郡的战争资源，也仅仅集结了5万名魏武卒，外加500乘战车和3000名骑兵，10比1的绝对兵力悬殊。这在任何一个正常的军事统帅看来，都是一场毫无悬念的单方面屠杀。按照传统的兵法常识，面对如此庞大的敌军，唯一的选择就是紧闭城门，据险死守，像一只把头缩进壳里的乌龟一样，苦苦等待魏国国军从本土派出援军来解围。但吴起那颗如同超级计算机般的大脑，却在疯狂运转中得出了一个完全相反的结论：防守就是在缓慢地消耗自己的士气，是在把主动权拱手让给那群如狼似虎的秦国人。他不仅不打算守，他还要主动打开城门，用这5万步兵去迎头痛击那50万黑云压城的大军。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彻头彻尾的疯子才能做出的决定，但吴起之所以敢下这种违背常理的绝命赌注，是因为他比全天下所有人都更了解自己亲手打造的那件终极武器。那些经过魔鬼训练，被重赏和恩情彻底驯化的魏武卒，现在欠缺的只是一个被点燃的导火索。在阴晋之战爆发的前夕，
吴起向魏武侯提出了一个堪称天才的心理战术建议。他没有急着去阵前动员，而是让国君在朝堂的祖庙里摆下了一场规模空前盛大的宴席。这场宴席不是用来犒劳高官显贵的，而是专门为那些即将上阵的将士们准备的。吴起把宴席分成了3个等级分明的区域，那些在以往战斗中立下过赫赫战功的士兵被请到了最前排的上座，摆在他们面前的是最上等的肥牛美酒，以及极其贵重的金银赏赐，连他们的家属都受到了国君的亲自慰问。那些功劳一般的士兵坐在中座，享用着普通的酒肉，而那些还没有立过任何战功的新兵则被安排在了最末等的下座，面前只有粗茶淡饭，没有任何赏赐。更有甚者，吴起还在宴会结束后专门派人带着丰厚的抚恤金去慰问那些在战场上阵亡将士的家属。这不仅是一场宴席，这分明是一场把人性深处的攀比、嫉妒和对阶层跃迁的渴望放大到极致的心理大型传销现场。那些坐在下座吃着粗茶淡饭的5万名新晋魏武卒，看着前排那些曾经和自己一样的泥腿子，如今却在享受着国君的敬酒和家族的荣光，他们眼睛里的羡慕嫉妒恨瞬间化作了足以吞噬理智的狂热战役。他们不再把即将到来的秦国大军看作是收割生命的死神，而是把那50万人当成了移动的军功章，当成了改变自己家族命运的摇钱树。史记中记载，当秦国大军逼近阴晋的时候，那5万名没有立过战功的魏武卒竟然集体陷入了一种疯狂的亢奋之中。他们没有等国君下达作战的命令，也没有等统帅排兵布阵，这5万名重甲步兵就像是挣脱了锁链的饿狼，甚至为了争抢出战的名额而互相推搡。他们迫不及待地穿上沉重的3重重甲，拉满强弩，主动向吴起请战。吴起站在点将台上，看着这群已经被利益和军功彻底洗脑的战争机器，眼中露出了一抹冰冷而满意的笑意。他知道，这5万人的精神状态已经超越了人类对死亡的本能恐惧。顶尖兵法的至高境界，就是让士兵在战场上把杀敌当成一种刚需，而吴起完美地做到了这一点。随着吴起手中的将旗重重挥下，阴晋的城门轰然洞开，5万名魏武卒排成严密而充满压迫感的方阵，像一把被烈火烧得通红的尖刀，直直地插向了50万秦军那看似坚不可摧的庞大阵型。秦国的将领们站在高处，看着这支人数少得可怜的魏军竟然敢主动出击，最初还发出了一阵轻蔑的嘲笑。在他们看来，这无疑是飞蛾扑火，是自取灭亡。但当两军真正冲撞在一起的那一瞬间，秦国人脸上的嘲笑瞬间凝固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发自灵魂深处的巨大惊恐，因为他们发现，对面冲过来的根本不是什么人类的军队，而是一群毫无痛觉、不知疲倦的铁甲怪物。魏武卒的重甲让在冷兵器的劈砍下拥有了可怕的生存能力，而他们手里那12的强弩却能在100步之外轻易贯穿秦军的皮甲。更可怕的是魏军那种向死而生，为了抢夺首级而完全放弃防守的疯狂打法。一个魏军士兵倒下了，后面的士兵不仅没有退缩，反而踩着同伴的身体更加凶狠地向前扑杀。他们眼中没有对50万大军的恐惧，只有对拿下面前敌人首级，回家换取良田美宅的病态渴望。秦军那看似庞大的阵型，在这种毫无理智可言的狂暴冲击下，很快就出现了致命的裂痕。冷兵器时代的战争，人数固然重要，但士气和阵型才是决定胜负的核心轴心。一旦前排的士兵因为恐惧而开始后退，那种恐慌的情绪就会像瘟疫一样，在几十万人的大军中迅速传染，引发踩踏和崩溃。
5万魏武卒就像是一根无坚不摧的钢钉，硬生生砸穿了秦军那臃肿迟缓的防御体系。吴起敏锐地捕捉到了秦军阵型松动的瞬间，他果断下令500乘战车和3000名骑兵从侧翼发起了致命的穿插冲锋，这成了压垮秦国大军的最后一根稻草。50万秦军，这支承载着秦国东出梦想的庞大战争机器，在阴晋的原野上彻底土崩瓦解。他们丢盔弃甲，狼狈逃窜，漫山遍野都是溃逃的秦国士兵。魏武卒跟在后面，像收割麦子一样无情地收割着那些代表着财富和特权的秦军首级。阴晋之战不仅是一场军事史上的奇迹，更是冷兵器时代以少胜多的巅峰神话。吴起用5万人正面硬刚，并击溃了10倍于己的强敌，用绝对的实力和冰冷的数据把那些质疑他的人的脸打得粉碎。这场战役彻底打断了秦国向东扩张的脊梁，让秦国人在接下来的几十年里，只要听到魏武卒的名字就会吓得夜不能寐。而吴起也凭借着这一战，踩着50万秦军的累累白骨，正式登上了战国兵家亚圣的神坛。他在魏国军中的威望达到了顶点，甚至在整个天下的诸侯眼中，他已经成为了一尊不可战胜的现世战神。当战火的硝烟在阴晋的原野上渐渐散去，那些满身血污的魏武卒们正3、5成群地坐在一起，兴奋地清点着自己的战利品，幻想着回到家乡后的大好前程。而站在一处高地上的吴起却并没有沉浸在足以让人迷失心智的巨大胜利之中。他脱下了那身沾满血迹的战甲，换上了一件宽大的文官长袍，将目光从满目疮痍的战场上收回，投向了西河郡那片更加广袤的土地和城池。因为他十分清醒地知道，在诸侯列国的权力牌桌上，一个只会打仗、只会杀人的纯粹武将，永远只是一件可以被随时替换的凶器。如果想要在魏国的朝堂上真正站稳脚跟，想要触摸到那个他梦寐以求的襄邦之位，他就必须向世人证明，他不仅能用剑劈开一个新世界，更能用笔和律法去治理好这个世界。他正式接管了这片刚刚从战火中挣脱出来的西河大地。在战国初期的版图上，西河郡绝不是一块让人安享荣华富贵的风水宝地，它夹在秦国与魏国之间，是一条犬牙交错、常年被兵戈蹂躏的残酷断裂带。这里的土地浸透了历代阵亡将士的汗水，空气中常年弥漫着挥之不去的硝烟味，百姓在无休止的拉锯战中流离失所，城池残破不堪，盗贼四处流窜。如果把西河郡交给一个只会带兵打仗的纯粹武将，他只会不断地向魏国朝廷伸手要钱要粮，把这里变成一个填不满的战争无底洞，靠着消耗魏国的国力来维持虚弱的平衡。但吴起那颗习惯了精妙计算的大脑显然不满足于仅仅做一个只会防守的军营看守者，他要在这里进行一场前无古人的跨界治理实验，要把这片荒芜的边境废墟亲手打造成大魏帝国最坚不可摧的战略堡垒和财富引擎。吴起上任后的第一把火并没有烧向对岸的秦军大营，而是烧向了西河郡那千疮百孔的基础设施。他亲自勘测地形，沿着黄河的险要关隘大兴土木，修筑了一系列坚固的军事重镇。他督造的吴城等一系列边防要塞拔地而起，就像是一颗颗钉在秦国东出咽喉上的坚硬铆钉。这些城池不仅是屯兵的要害，更是一道巨大的心理屏障，让那些隔河相望的秦国将士每当向东眺望时，都会感到一种无法逾越的深深绝望。秦国人悲哀地发现，只要有吴起坐镇西河一天，他们那称霸中原的野心就只能永远被锁死在函谷关以西的苦寒之地。但在吴起看来，高耸的城墙只能挡住敌人的物理脚步，却无法收服西河百姓那颗因为常年战乱
而惶恐不安的心。一个卓越的封疆大吏必须懂得如何在这片法纪崩坏的土地上重新建立起一套不可动摇的社会秩序。于是，这位在战场上杀伐果断的统帅摇身一变，成为了法家思想最冷酷也最务实的先行者。在后世大名鼎鼎的商鞅洗木立信发生之前，吴起就已经在西河郡的城门外上演了一场异曲同工的心理测试。史书上清晰地记载，吴起为了推行新的法令，故意在都城的北门外竖起了一根沉重的车辕。他向所有的百姓宣布，只要有人能把这根车辕搬到南门，就可以立刻获得丰厚的田地和高级宅院赏赐。西河的百姓们围着这根车辕面面相觑，窃窃私语，却没有一个人肯上前一步。没有人相信天下会有这种轻而易举的好事。在他们过去的认知里，官府的承诺往往是一纸空文，贵族的赏赐从来都伴随着不可告人的陷阱。时间一点点流逝，终于有一个胆大的莽汉站了出来，抱着试一试的心态，扛起车辕走向了南门。当这个莽汉放下车辕的那一刻，吴起毫不犹豫地兑现了诺言，当场赐予了他承诺中的所有重赏。这个看似简单的举动，在整个西河郡引发了一场核爆般的信任革命。吴起用一种最直白、最震撼的方式，向所有西河百姓宣告了一个全新的时代法则。在这里，官府的法令就是绝对的真理，赏罚分明，言出必行，绝不打折。无论是高高在上的世袭贵族，还是卑微如泥的底层平民，只要你触犯了法律，就必然会受到严惩；只要立下了功劳，就必定能得到应有的回报。这套清晰透明的法治体系就像是一剂强心针，瞬间激活了西河郡那潭死水般的社会活力。百姓们不再怀疑官府的政令，开始自发地遵守秩序，安心地在这片土地上繁衍生息。吴起深知战争的底层逻辑拼的其实是国家的粮食储备和人口繁衍。没有发达的农业支撑，他那支战无不胜的魏武族就会变成一群饥肠辘辘的待宰羔羊。他在西河郡大力推行重农政策，鼓励耕织、丈量土地，合理分配税收，将原本荒无人烟的边境地带奇迹般地治理成了麦浪翻滚、牛羊成群的富庶粮仓。曾经流离失所的流民纷纷涌入西河，在这里分到了属于自己的土地，建立了温暖的家庭。而这些安定下来的家庭又成为了魏武族最源源不断的优质兵源基地。一个完美的内循环系统在吴起的操盘下严丝合缝地运转了起来。前线的将士在战场上奋勇杀敌，因为他们知道身后有富足的家园和绝对公正的官府在保障他们的后路。后方的百姓在田间辛勤劳作，因为他们知道前线的子弟兵足以将任何来犯之敌阻挡在黄河对岸。在这长达20多年的漫长岁月中，吴起就像是一个不知疲倦的超级钟表匠，把西河郡的每一个政治齿轮、每一个经济发条都调校到了最完美的状态。他在这里不仅留下了76战64胜的恐怖军事记录，更留下了一个边境安定、百姓安居、府库充盈的治理奇迹。他向全天下证明了他吴起绝不仅仅是一个只会利用人性和韬略去进行杀戮的冷血屠夫。当他手中握有足够的权力和绝对的信任时，他完全有能力成为一个造福一方、拥有宏大战略眼光的卓越政治家。此时的魏国正是因为有了吴起在西河的苦心经营，国力达到了前所未有的全盛巅峰。魏文侯的霸业在这位跨界奇才的鼎力辅佐下，犹如一轮如日中天的骄阳，光芒万丈，不可逼视。然而，封建王朝的政治舞台从来都没有永恒的晴空。无论你在边疆建立了多么不朽的丰功伟绩，无论你把地方治理得多么井井有条，你的命运始终都死死地悬系在都城朝堂上那把至高无上的君位之上。随着时间的流逝，
那位力排众议、给予吴起绝对信任的伟大伯乐魏文侯，终于还是在岁月的侵蚀下老去了。当魏文侯闭上双眼，大魏帝国的权力权杖被交接给新一代君主魏武侯的那一刻，西河郡上空那原本晴朗的天气开始悄然堆积起一片片阴冷的乌云。一朝天子一朝臣的残酷政治规律，像一只看不见的巨手，开始在暗中无情地拨动命运的轮盘。对于这位刚刚继位、急于树立自己绝对权威的年轻国君来说，远在西河那个声望如日中天，连秦国人都闻风丧胆，甚至深受当地百姓爱戴的三军统帅，不仅不再是大魏帝国的定海神针，反而变成了一个让他夜不能寐、如芒在背的巨大隐患。如果吴起在西河振臂一呼，那支只认吴起不认国君的魏武卒会不会直接调转枪头对准安邑？这种源于皇权本能的猜忌一旦在君王的心底生根发芽，就会疯狂地吞噬掉所有的信任与理智。而那些早就对吴起心怀嫉妒的朝廷重臣们，也如同嗜血的苍蝇一般敏锐地嗅到了新君内心的这丝不安。一张充满了算计与捧杀的权力巨网正在安邑的深宫大院里悄然编织。当安邑深宫里的那张权力巨网悄然张开时，魏国的天空已经彻底换了主人。那位雄才大略、敢于把整个西河防线托付给一个杀人犯的老上司魏文侯，已经在岁月的侵蚀下永远地闭上了双眼。坐在国君宝座上的是他的儿子魏武侯。对于这位含着金汤匙出生、没有经历过太多创业艰辛的新一代君王来说，大魏帝国那如日中天的霸业是一笔丰厚的遗产，但同时也是一种让人感到窒息的巨大压力。而在这份压力中，最让他感到如芒在背的就是那个远在西河郡的封疆大吏吴起。吴起这个名字就像是一座压在他头顶的巍峨大山，在魏国的朝野上下乃至整个天下的诸侯眼中，吴起的威望实在是太高了，高到只要一提及魏国的强盛，人们首先想到的不是国君的英明，而是那位在西河百战百胜、治国有方的兵家战神。在封建皇权的底层逻辑里，这叫做功高震主，是一个臣子所能犯下的最致命的政治原罪。魏武侯虽然表面上依然对吴起保持着足够的尊崇，甚至在礼节上无可挑剔，但那颗年轻帝王的心里早已长满了猜忌的杂草。一次看似寻常的君臣游江，将这种微妙的心理裂痕彻底暴露在了历史的聚光灯下。那是《史记》中记载的一段极其著名的对话。魏武侯乘坐着华丽的楼船，顺着西河的波涛顺流而下。他看着两岸高耸入云的悬崖峭壁和奔腾咆哮的黄河天险，心中涌起了一股身为霸主的强烈自豪感。他指着这壮丽的江山，忍不住发出一声充满安全感的感叹：这山河的险固真是大魏帝国最宝贵的财富啊！有这样的天险作为屏障，天下还有谁能打败我们呢？这本是一个君王在巡视大好河山时一次再正常不过的得意感慨。随行的臣子们只需要在这个时候顺水推舟，高呼几句大魏万岁，主公英明，这场君臣同乐的戏码就能完美收场。但习惯了用绝对理性去剖析万物的吴起，却在此刻展现出了他作为顶级战略家那不合时宜的清醒。他没有顺着魏武侯的话去拍马屁，也没有保持他应有的臣子本分去沉默。他站在船头，迎着江风，当着所有随行官员的面，冷冷地泼下了一盆足以让人清醒到骨头里的冰水。吴起看着这位沾沾自喜的新君，用一种近乎说教甚至带着几分俯视的语气回答道：国家政权的稳固，在得不在显。当年三苗的领土左边是浩瀚的洞庭湖，右边是深邃的彭蠡泽，可以说是占据了天下最完美的自然天险。但因为统治者不修德政，最终还是被大禹率领的大军无情消灭。夏桀的都城左边有黄河这道天堑，右边有泰山作为屏障，
伊阙在南，羊肠在北，地形不可谓不险要，但因为夏桀实行暴政，失去了天下人的心，最终被商汤放逐，死于非命。商纣王的国家也是一样，虽然有孟门和太行山这些一夫当关万夫莫开的天险，最终依然因为残暴不仁，被周武王的军队斩杀在牧野之上。所以君王如果不能在内政上施展德政，不能让百姓归心，就算您今天坐在这艘坚固的船上，如果失去了德行，这船上的所有人也都会在瞬间变成您的仇敌。山河再险固又有什么用呢？这番宏论格局宏大，字字珠玑，在后世被无数政治家奉为治国理政的千古名言。但在当时那艘摇晃的游船上，这番话却像是一把生硬且带着铁锈的锉刀，狠狠地挫伤了魏武侯那颗敏感而骄傲的帝王自尊心。在魏武侯的耳朵里，这哪里是在讲历史，这分明是在指桑骂槐地敲打他这个现任国君。你吴起算什么东西？不过是我们魏家当年花钱收留的一条丧家之犬，如今仗着自己打了几个胜仗，竟然敢当着满朝文武的面，用夏桀、商纣这种亡国之君来教育我。魏武侯虽然嘴上强颜欢笑，连连称赞吴起说得对，但在他低垂的眼眸深处，那股对吴起的厌恶与防备已经彻底凝结成了实质的杀意。而这一闪而过的隐秘杀意，被站在一旁的新任国相公叔痤极其敏锐地捕捉到了。公叔痤是一个典型的传统政客，他没有吴起那种改天换地的变法才华，也没有那种在阴晋之战中以一敌十的军事谋略，但他却拥有一项在官场上最为致命的特长，对帝王心理的精准拿捏，以及对政敌毫不留情的阴险算计。公叔痤心里非常清楚，只要吴起还留在魏国一天，自己这个国相的位置就像是坐在火山口上一样，随时会崩塌。因为论功劳、论威望、论治理地方的能力，吴起都远在他之上，取代他成为大魏国相只是时间问题。于是公叔痤找来了自己的心腹，密谋了一场堪称教科书级别的职场心理暗杀。这场暗杀没有使用一刀一枪，也没有去伪造任何贪污或者谋反的低级罪证，而是完完全全的利用了人性的弱点，利用了吴起那刻在骨子里的骄傲和魏武侯那深藏不露的猜忌。公叔痤先是跑到魏武侯面前，装出一副忧国忧民、全心全意为大魏考虑的忠臣模样，开始了他的第一步捧杀。他对魏武侯说，吴起这个人实在是太优秀了，才华横溢，天下无双。而我们魏国相比于整个天下来说，毕竟只是一个小小的诸侯国，庙小妖风大。臣实在担心像吴起这样心高气傲的绝世天才，迟早有一天会嫌弃我们大魏的池水太浅，跑到别的强国去效力。魏武侯本来就对吴起心存疑虑，一听这话心里顿时慌了神，急忙向这位国相请教该如何是好。公叔痤不动声色地抛出了那个极其阴毒的连环计。他说，大王，您可以试探一下他，您就提出要把皇室的公主下嫁给吴起，用赵为驸马的荣耀来测试他的忠心。如果吴起愿意留在魏国，他必定会欣然接受这份天大的恩赐，从此与皇室绑在一起。如果他心里早就有了离开的打算，觉得魏国配不上他，他一定会找借口拒绝，这样我们就能看清他的真实面目了。魏武侯觉得这个主意妙极了，既能拉拢功臣，又能测试出对方的底牌，当场就答应了下来。但魏武侯哪里知道，这仅仅是公叔痤整个陷阱的开胃前菜，真正的杀招还在公叔痤自己的府邸里。公叔痤的妻子正是魏国皇室的一位公主。在魏武侯向吴起提出赐婚之前，公叔痤极其热情地邀请吴起到自己的相府来做客。在宴席上，
公叔痤故意在这个脾气暴躁的公主妻子面前表现得极其卑微软弱，甚至像个奴仆一样逆来顺受。而那位公主也十分配合地展现出了皇室金枝玉叶的飞扬跋扈，对当朝国相呼来喝去，极尽羞辱之能事。这一切都被坐在客座上的吴起清清楚楚地看在了眼里。吴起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是一个把男人的尊严和权利看得比命还重的人。他当年在鲁国为了求将，连与自己患难与共的结发妻子都能毫不犹豫地杀掉，骨子里拥有着一种极端冷酷的大男子主义和对绝对权力的掌控欲。这样一头桀骜不驯的战狼，怎么可能忍受未来被一个仗着皇室血统的女人骑在头上作威作福？看着公叔痤那副窝囊透顶的样子，吴起在心里暗暗发誓，就算全天下的女人都死光了，也绝对不能娶魏国的公主。娶了公主不仅意味着家里多了一个祖宗，更意味着自己在政治上将彻底失去独立性，成为皇室的附庸。果不其然，当几天后魏武侯满脸堆笑地向吴起提出要把皇室的公主下嫁给他，召他为大魏驸马时，吴起的脑海里瞬间浮现出公叔痤在相府里那副猪狗不如的卑微惨状。出于保护自己尊严的绝对本能，他几乎是毫不犹豫的言辞坚决地拒绝了魏武侯的美意。当那个不字从吴起的嘴里吐出来的时候，公叔痤那张隐藏在朝班里的脸上终于露出了一抹阴谋得逞的冷笑，而坐在王座上的魏武侯脸色瞬间变得铁青，心中的那块猜忌的巨石终于轰然砸下。在他的逻辑闭环里，公叔痤的预言被完美的印证了。吴起拒绝了公主，就等同于拒绝了魏国，等同于坐实了他怀有二心，嫌弃大魏，随时准备叛逃的死罪。那一刻，大魏帝国的最高统治者和最强战神之间，那条原本就因为换代而脆弱不堪的信任锁链，在一阵令人牙酸的崩裂声中彻底断为两截，再也没有了修复的可能。吴起虽然在战场上算无一策，能看透千军万马的破绽，但在这种波谲云诡的朝堂暗算面前，他还是显得太过于直白和纯粹了。当他走出魏国宫殿那长长的御阶时，他敏锐地察觉到了背后那些射向他的目光，已经从原本的敬畏与仰望变成了毫不掩饰的猜忌，冰冷，甚至带着一丝迫不及待的杀机。这是一种他再熟悉不过的气息，这是君王准备卸磨杀驴，动手杀人的前兆。他知道自己倾尽了20多年心血亲手打造的这个魏国霸业，已经再也没有他立足的寸土之地了。如果继续留在这里，当年鲁国那种被过河拆桥的惨剧不仅会再次上演，而且这一次面对手段更加狠辣的魏国朝堂，他很可能会丢掉自己的项上人头。在生死存亡的极致压迫下，那位百战百胜的兵家亚圣，那位治理西河20年的封疆大吏，不得不再次收拾起他那简单的行囊，准备逃离这个他曾视作归宿的第二故乡，像一条丧家之犬一样开始新一轮的流亡。而当他的马车缓缓驶出西河郡的边界，看着那片被他治理的犹如铁桶一般的城池和金黄的麦浪时，这位一生冷血无情，连亲情和爱情都能随意抛弃的铁石心肠之人，却在黄河岸边呼啸的秋风中做出了一个让所有随从都感到无比震惊的感性举动。当那辆简陋的马车在西河郡的边境线上缓缓停下时，秋风卷起黄河岸边的衰草，发出如同呜咽般的悲鸣。吴起掀开沉重的车帘，走下马车，久久地伫立在那片他倾注了半生心血的黄土地上。这位一生都在用冷酷法则武装自己，连亲生母亲去世都没有流下一滴眼泪的铁血战神，这位为了求得江印连结发妻子都能毫不犹豫挥剑斩杀的无情魔鬼，此刻却望着西河的方向，任凭2行浊泪顺着苍老的脸颊无声地滑落。
眼泪对于吴起这样把绝对理性刻进骨髓的政治家来说，是一种太过于奢侈也太过于罕见的东西。站在一旁的随从看着这位名震天下的统帅竟然在风中痛哭流涕，心中充满了无法理解的错愕。随从大着胆子走上前，满心疑惑地轻声问道：我私下里观察您的志向，您向来是连整个天下的得失都能轻易放下的人，今天为什么要哭得如此伤心呢？在随从的认知里，吴起是一个纯粹的功利主义者，失去魏国的高官厚禄固然可惜，但以他的赫赫威名和惊天伟地之才，天下大可去得，何必做此小儿女态？吴起缓缓抬起那只曾经握着鲁国兵符和魏国帅印的手，用力擦去了眼角的泪水。他转过头，看着满脸不解的随从，用一种包含了无尽苍凉与不甘的声音回答道：你不懂，你根本不懂我到底在哭什么。我吴起从不在乎个人的荣华富贵，那些东西只要我想要，随时都能凭本事再拿回来。我哭的是当年先君魏文侯对我的那份毫无保留的知遇之恩。如果当今的国君能够像先君那样彻底信任我，让我把所有的才华和抱负都施展出来，只要有我镇守在这西河大地上，这片土地就可以成为大魏帝国统一天下的最强基石。可是现在国君偏听偏信那些小人的谗言，完全不了解我为大魏谋划的宏大战略。我这一走，大魏帝国就等于自毁长城，这片富庶坚固的西河郡不久之后必定会被虎视眈眈的秦国夺走，魏国的霸业从此就要开始走向不可逆转的衰落了。啊！这番伴随着热泪的剖白彻底撕开了吴起那层被世人痛骂的冷血伪装。他固然贪恋权势，固然为了向上爬不择手段，但在他灵魂的最深处一直燃烧着一团渴望建立不朽功业的烈火。他把西河郡当成了一件自己亲手雕琢的完美艺术品，当成了一台可以碾压列国、重塑天下秩序的超级引擎。他在这里倾注了24年的光阴，让魏武卒天下无敌，让边境固若金汤，让魏国称霸中原。他甚至已经看到了大魏的铁骑踏平函谷关，横扫六合的壮丽画卷。而现在，就因为朝堂上几个政敌的阴险算计和一个平庸君王的无端猜忌，这台超级引擎就要被彻底废弃了。对于一个拥有着绝世才华的战略家来说，最大的痛苦不是肉体的死亡，也不是声名的败坏，而是眼睁睁看着自己毕生构建的宏大蓝图在愚蠢的政治内耗中轰然倒塌，自己却无能为力。他留下的不是失去权力的懦弱之泪，而是一个顶级理想主义者在面对残酷政治现实时的绝望悲戚。历史也以一种分外冷酷的方式完美印证了吴起在这阵秋风中的悲凉预言。吴起离开后，魏国果然失去了压制秦国的利刃，曾经不可一世的魏武卒逐渐走向没落。几十年后，西河郡最终被全面崛起的秦国一口吞下，魏国从此彻底失去了争霸天下的战略屏障。但此时的吴起已经没有时间去等待历史的验证了。他最后深深地看了一眼那座他亲手修筑的吴城，看了一眼那些在寒风中依然随风翻滚的麦浪，然后他猛地转过身，将所有的软弱、眷恋和不甘重新封锁进了那个冷酷无情的躯壳里。他知道，眼泪改变不了魏国走向衰落的命运，也洗刷不掉自己身上那些根深蒂固的争议与恶名。既然大魏帝国容不下他这个能让天下归一的霸道引擎，那他就去寻找下一个能够承受他庞大野心的超级宿主。他的大脑再次飞速运转，扫视着战国初期的天下版图。东边的齐国和鲁国太过保守，被周礼的繁文缜节死死束缚，根本没有变革的土壤。西边的秦国虽然有虎狼之心，但目前还处于落后挨打的阶段，底子太薄，无法在短时间内成就霸业。
吴起的目光最终穿透了中原的层层迷雾，死死地锁定了南方那片广袤无垠、充满蛮荒气息的庞大疆域楚国。楚国，一个拥有着全天下最辽阔领土和最多人口的老牌大国，但同时也是一个被臃肿的贵族体制拖累得病入膏肓，空有庞大体量，却在诸侯争霸中屡屡受挫的泥足巨人。楚国的大权长期旁落在那些世袭的封君和旧贵族手中，国君的政令往往出不了都城的城门。楚国的君王做梦都想打破这种僵局，恢复当年楚庄王问鼎中原的无上荣光。他们比任何人都渴望一副能够起死回生的猛药，一个敢于向旧势力举起屠刀的铁腕人物。而他吴起，就是这个时代最猛、最毒，也最见效的一剂法家猛药。在经历了鲁国和魏国2次因为贵族排挤和权臣算计而导致的惨痛失败后，吴起已经彻底看透了旧贵族体制的腐朽与自私。他深知，想要建立真正的不朽功业，就必须将国家的所有权力高度集中在君王一人之手，必须用严刑峻法彻底铲除那些寄生在国家机体上的特权阶层。吴起毫不犹豫地跨上马车，对着车夫下达了改变楚国命运的最后指令。马车在干硬的黄土道上调转了方向，车轮碾碎了秋日的枯叶，向着浩瀚的长江之南疾驰而去。这位已经年过半百却依然野心勃勃的跨界奇才，带着他在魏国积攒了20多年的成熟治理经验，也带着对传统旧贵族更加深恶痛绝的冰冷杀意，踏上了他人生中最后一次，也是最为波澜壮阔、最为惨烈的一次政治豪赌的征途。当他的双脚跨过长江的天险，踏上楚国那片散发着湿热气息的红色土地时，一场足以让整个楚国旧贵族阶层感到灵魂战栗的休克疗法，一场不流干最后一滴血绝不罢休的法家外科手术，在楚国的首都郢都正式拉开了序幕。当吴起那双在北地踏惯了黄沙的草鞋重重地踩在楚国郢都那湿润的红土地上时，那位做梦都想重振霸业的楚悼王，就像是久旱逢甘霖一般，向这位天下第一流的跨界奇才张开了最热烈的双臂。楚悼王早就听闻了吴起在魏国西河郡那如雷贯耳的赫赫战功与卓越政绩，他没有像鲁穆公那样纠结于吴起的道德瑕疵，也没有像魏武侯那样对功臣充满本能的猜忌，因为此时的楚国已经到了病入膏肓、非下猛药不能续命的生死关头。楚国这个在战国版图上拥有着最广袤疆域和最庞大人口的老牌超级大国，表面上看起来像是一头体量惊人的巨象，但实际上它的骨架内部早已被一种名为旧贵族特权的毒瘤蛀得千疮百孔。在楚国那古老的政治生态里，国家的财富和土地被曲景、昭等势力、庞大的世袭家族世代把持。这些贵族们凭借着祖上的荫庇，不用承担任何保家卫国的责任，却能理直气壮地吸食着国家大部分的财政税收。国君的政令想要传达下去，往往要看这些封君的脸色，甚至在关键时刻，国君还要向这些地方豪强低头妥协。这种异常臃肿且自私的政治结构，导致楚国空有天下的体量，却根本组建不出一支像魏武卒那样由国家统一调度、战斗力强悍的常备军。楚悼王迫切需要一把足够锋利且没有任何楚国本土利益纠葛的手术刀，来替他切除这颗足以要了楚国命的巨大毒瘤。而吴起，这个刚刚在魏国被贵族排挤的无家可归，对传统特权阶层怀着刻骨仇恨的异乡人，简直就是上天赐予楚悼王最完美的外科医生。君臣二人几乎是一拍即合。楚悼王先是任命吴起为宛国相，在地方上进行试水。短短1年之后，吴起就用惊人的治理业绩彻底征服了楚悼王。被破格提拔为楚国最高行政长官令尹，拿到了楚国全部军政大权的吴起，终于可以将他在儒家学到的治国理念
在兵家悟出的雷霆手段以及对法家集权思想的深刻理解，毫无保留地融合在一起，一场被后世史学家称为吴起变法的超级政治风暴，在楚国大地上以一种让人窒息的节奏轰然引爆。吴起上任后的第一刀就毫不留情地砍向了楚国最敏感也最危险的核心利益集团，那些世袭罔替的老牌贵族。史记中只用了一句十分简练的话来概括吴起的变法纲领：明法审令，废公族疏远者，以奉养战士。但这轻描淡写的10几个字背后，却是一场不见血肉的残酷剥夺。吴起颁布了严苛的法令，明确规定楚国的贵族封爵传到第3代，必须无条件收回国家的封地和特权。那些仗着祖上功劳混吃等死的公族子弟，在一夜之间被剥夺了躺赢的资格，要么去战场上拿命换军功，要么就只能沦为平民。紧接着，吴起的第2刀精准地刺向了楚国那冗杂而低效的官僚机构。他大刀阔斧地裁撤了那些根本不干实事、只拿俸禄的闲散官员，把那些没有用的清水衙门全部连根拔起。吴起用这种堪称休克疗法的强硬手段，硬生生地从贵族和官僚的嘴里抠出了海量的土地、粮食和金钱。而在财富重新分配的尽头，吴起向全天下展示了他作为兵家亚圣那最为核心的目的。他把这些从贵族身上强行切割下来的巨额社会财富全部砸向了军队，用来供养和训练那些愿意为楚国开疆拓土的猛士。他要把在魏国大获成功的魏武卒模式，在这片人口更密集、资源更丰富的南方大地上进行一次规模空前的系统升级。吴起用绝对的法治和铁血的纪律，强行扭转了楚国那种松散怠惰的社会风气。他要求楚国的士兵不仅要练就强悍的体魄，更要像机器一样绝对服从命令，无论是进是退，都必须如同一个人那样精准。在这位铁血令尹的疯狂鞭策下，楚国那台生锈已久的国家机器，在极为短暂的痛苦磨合后，爆发出了让人灵魂战栗的恐怖轰鸣。一支纪律严明、装备精良、渴望用军功来跨越阶层的楚国新军，在吴起的率领下，向着四面八方的敌人露出了他们锋利的獠牙。变法仅仅进行了1年多，楚国就迎来了建国以来最辉煌，也是扩张最迅猛的巅峰时期。在南方，吴起率军平定了长期骚扰楚国边境的百越部落，将楚国的版图向南大幅延伸。在北方，楚军势如破竹，接连吞并了陈国和蔡国，直接把战线推到了黄河以南的腹地。甚至面对当年那个不可一世的老东家，那个把吴起逼得走投无路的3晋联盟，吴起也毫不手软。他率领楚军北上，大破魏、赵、韩3国联军，向西又狠狠地讨伐了秦国。这一连串犹如摧枯拉朽般的军事胜利，让天下所有的诸侯都陷入了前所未有的深深恐慌。那个曾经只会被人嘲笑为蛮夷、体型庞大却动作迟缓的楚国，竟然在吴起的手中变成了一只动作迅猛、战无不胜的超级猛虎。各国诸侯惊恐地发现，吴起不仅仅是一个能打胜仗的将领，他更是一个能够把国家的潜能榨取到顶峰的政治巫师。但吴起在享受着这种掌控天下大局的巨大快感时，他那颗被绝对理性包裹的大脑，难道真的没有察觉到脚下那正在隆隆作响的巨大火山吗？要知道，改革和打仗不同，打仗消灭的是敌国的士兵，而改革消灭的却是本国权贵赖以生存的饭碗。吴起把楚国旧贵族们的世袭特权剥夺得干干净净，断了他们子孙后代的财路，这就等同于在楚国的朝堂内部给自己树立了成百上千个不共戴天的死敌。这些失去特权的楚国老派贵族们，虽然在表面上迫于楚悼王的绝对权威和吴起手中的兵权，不敢有丝毫的造次，但在他们那一双双低垂的眼眸深处，却翻滚着足以把吴起挫骨扬灰的恶毒仇恨。
他们就像是一群躲在暗处，眼睛里淬满毒液的毒蛇，死死地盯着郢都王宫里的风吹草动。他们在等一个可以光明正大撕碎吴起，把失去的一切连本带利夺回来的绝佳时机。而这个时机的唯一变数，就是那个高高坐在王座上给予了吴起全部信任和庇护的楚悼王。在封建人治的社会里，任何一场没有从根本上改变文化基因的变法，其寿命都死死地绑定在变法支持者的寿命之上。吴起的强权，吴起的法令，甚至吴起的生命，全部都维系在楚悼王内起伏的呼吸之中。他用最为暴烈的法家手段为楚国强行续上了一口称霸天下的真气，但也把自己彻底逼进了一条绝对不能回头，也绝对不能失去君王庇护的死亡单行道。他就像是一个在万丈悬崖上走钢丝的魔术师，手里拿着能够改变历史走向的魔法棒，但只要那根名为王权的钢丝出现哪怕一丝一毫的断裂，他就会立刻坠入万劫不复的无底深渊。而命运，这个从来都不会对凡人仁慈的冷酷判官，终于在公元前381年的那个漫长而阴冷的夜晚，毫无征兆地抽走了那根维系一切的生命之线。一场针对这位跨界奇才的终极清算，一场充满了疯狂与深沉算计的谢幕大戏，在楚国的王宫中残酷上演。公元前381年的郢都，那阵吹过王宫大殿的夜风，透着一股让人骨髓发冷的死寂气息。那个一直像参天大树一样庇护着吴起，庇护着这场变法的楚悼王，毫无征兆地闭上了双眼。对于吴起而言，这不仅仅是一位君王的离世，更是他个人命运悬崖断裂的惊雷。楚悼王尸骨未寒，郢都城内的那些压抑了数年之久的楚国旧贵族们，就已经迫不及待地露出了嗜血的獠牙。他们甚至连起码的丧葬礼仪都顾不上了，直接纠集了全副武装的士兵，杀气腾腾地冲向了王宫大殿。这些被吴起剥夺了封地、削去了特权的世袭贵族们，眼中燃烧着能够焚毁一切的复仇怒火。他们要将那个把楚国传统体制搅得天翻地覆的外乡人碎尸万段，要把被夺走的一切用刀剑抢回来。面对宫门外震耳欲聋的喊杀声，面对那些如同潮水般涌来，手中握着寒光闪闪弓弩的叛乱贵族，这位一生历经76次大战未尝一败的兵家战神，终于迎来了他人生中最后一场无法取胜的绝境。吴起没有佩戴铠甲，手里也没有当年在阴晋之战中指挥千军万马的兵符。他十分清醒地知道自己在这个世界上已经没有任何援军了，他的肉体注定要毁灭在这个疯狂的夜晚。人在面对必死的绝境时，通常的反应要么是崩溃求饶，要么是绝望的拔剑自刎。但在吴起那颗即使到了生命最后一秒依然在高速运转的绝对理性大脑里，从来没有认命这两个字。这台为战争和算计而生的超级机器，在电光火石之间竟然完成了他这一生中最精妙、最无情，也是最狠辣的一次运算。既然死亡已经无法避免，那就让这场死亡发挥出它最大的战略价值。吴起没有向外逃跑，而是猛地转过身，向着那座停放着楚悼王遗体的昏暗大殿狂奔而去。他推开殿门，毫不犹豫地扑倒在了楚悼王的遗体之上，将自己的身躯与那位刚刚离世的君王紧紧地贴合在一起。就在他扑倒的那一瞬间，冲进大殿的贵族叛军们已经红了眼，无数支冰冷的箭矢像暴雨一样倾泻而下。那些失去理智的贵族们只想着杀死吴起，却完全忽略了吴起身下的那个目标。箭矢贯穿了吴起的身体，也毫无悬念地射中了楚悼王的遗体。一代兵家亚圣就这样在一阵乱箭之中，以一种分外惨烈的姿态伏尸在了楚国最高权力的神坛之上。但在吴起停止呼吸的那一刻，他的嘴角或许带着一抹外人永远无法理解的冷酷微笑，因为他知道自己赢了。
在这场以生命为筹码的终极博弈中，他赢得了最后的胜利。史记中那寥寥数语的记载，向我们揭示了吴起这最后一次算计背后那令人头皮发麻的法家底层逻辑。按照楚国最为严苛的铁律，使用兵器伤害国君遗体的人，那是大逆不道的死罪，必须被诛灭三族。吴起是在用自己的肉身作为诱饵，给这群丧心病狂的旧贵族挖下了一个绝对无法生还的法律坟墓。果不其然，当太子楚肃王顺利继位，平息了这场宫廷叛乱之后，这位新君看着父亲那被箭矢射得千疮百孔的遗体，勃然大怒，立刻下令严格执行楚国的律法，所有参与射杀吴起从而误伤先王遗体的贵族全部被满门抄斩。据史书统计，在那场血腥的大清洗中，被诛灭的楚国老牌贵族竟然多达70余家。吴起虽然死了，但他却用自己的死，借着新君的手，将那些阻碍楚国变法的最大毒瘤进行了一次彻底的物理根除。他用自己一个人的命，拉着楚国70多个根深蒂固的特权家族一起下了地狱。这场浮尸神坛的终极算计，不仅是吴起对那些迫害他的人最暴烈的复仇，更是他作为一个法家变法者，为了保护自己留在楚国大地上的政治遗产所做出的最后一次悲壮献祭。哪怕肉身毁灭，他也要把那些变法的阻碍者全部带走，为后来者清理出一片干干净净的制度旷野。这就是吴起，一个把绝对理性推演到顶峰，为了目标可以把别人和自己都当成算计筹码的怪物。当我们回望他这波澜壮阔而又充满争议的一生时，我们会感到一种深深的撕裂感。从魏国那个散尽家财、咬臂立世的破产流民，到儒家那个不奔母丧的绝情弃徒；从鲁国杀妻求将的冷血统帅，到魏国缔造无敌铁军，治理西河的卓越封疆大吏，再到楚国挥舞着外科手术刀，最终以身殉法的铁腕令尹，他一生横跨儒、兵法三家，在战国的每一个舞台上都留下了不可磨灭的惊人业绩。他无疑是一个罕见的全能天才，一个凭借着自身才华和疯狂的执念硬生生击穿了阶层壁垒的超级逆袭者。但他所付出的代价却是剥离了生而为人最基本的温情、柔软与道德底线。他把自己变成了一把只知道切割和征服的刀，最终也折断在了一个更加冷酷的政治权力场中。后世的精英们惊叹于他的全能才华，将他奉为跨界成才的楷模。但作为一个有血有肉的普通人，我们或许很难去苟同他那种灭绝人性的功利主义。可是在那个命如草芥、礼崩乐坏的残酷大时代里，一个没有任何背景的底层平民，如果不把自己逼成一个怪物，他又怎么可能在那些高高在上的贵族之间撕开一条血路呢？吴起的一生其实是一首用欲望和理智写成的悲歌，他向我们展示了当一个人把对成功的渴望放大到无以复加的地步时，能够爆发出多么恐怖的能量，同时也用他那满身见血的悲惨结局警告着世人，那些被你轻易抛弃的情感和底线，最终都会在暗中标好最昂贵的价格。在这个世界上，从来没有完美的成功学，所有的登顶之路都铺满了不为人知的妥协与牺牲。我们不需要像吴起那样去过一种刀尖舔血、算计一切的极端人生，但我们可以从他那一生铸就的传奇中感受到一种面对人生绝境时不轻言放弃的勇气。无论你现在处于怎样的人生低谷，无论你遭遇了多少世俗的白眼和偏见，都请相信，在理性和智慧的指引下，普通人依然可以通过学习和改变，为自己在这复杂的世界里找到一个安身立命的位置。历史的烽烟早已在2000多年的岁月流转中消散殆尽，那些算计、权谋、杀戮与荣耀最终都归于了一捧黄土。吴起的故事
那浸透了野心与悲剧的千年回响，已经映照在每一个怀揣梦想又深陷泥淖的灵魂中。愿这份对命运不屈的抗争，能化作你前行路上的一盏微光。